这个季节呀，天气变化多端，最容易咳嗽了。宝贝，咳嗽一下。在家呀，我们就能用一些简单的食材，把它做成一道美食，不但好吃，而且还能有效的缓解这些身体上的小毛病。今天呢，我为大家带来2款。首先呢，我们把这个雪梨把它放在温水里面。这里有个小秘密，就是用盐搓洗梨可以有效的将上面的蜡给它搓洗干净。这个方法适合清洗所有的水果。从1/3的位置给它切开，然后呢，后面用把勺子把它这个核给它去除，因为这个核吃起来比较的涩口。现在我们给它取出来，然后把梨放入一个碗中，加入清水，1克的川贝粉，搅拌均匀。川贝磨成粉的话，更有助于人体的吸收。再放入20克的老冰糖，3颗枸杞，有条件的朋友多放几颗也没毛病。把盖子给它盖上，再加入少许的清水。接下来我们做另外一道大蒜蒸冰糖。我们碗中加入适当的清水，然后再加入6个洗干净去了皮的大蒜籽，20克的老冰糖。这个大蒜蒸冰糖适合大人，这个川贝蒸雪梨老少皆宜。现在我们把它放在蒸箱当中蒸20分钟。这是我们蒸了20分钟的川贝蒸雪梨跟大蒜蒸冰糖。家中有咳嗽症状的朋友一定要试试，效果真的不错。这2道美食都有很好的润喉止咳的效果。我们把它坚持连汤带肉一起吃下去，坚持个2-3天的话，就会有很好的效果。